对啊，等下洗干净一点。好不好玩？好不好玩？还要不要再喂一个？多而已啊。这个是西西说的欧北妹吗？这是什么声音？那狮子的叫声吗？对啊，等下洗干净一点。好不好玩？好不好玩？还要不要再喂一个？多而已啊，把它咬，小心小心。再喂一个。这两都是不是？那你它会吃我手吗？不会，你的手上又不是长的。要来找你。妹妹，妹妹是。在喝饮料了。喝饮料，有看到？啊，西西好不好玩？哎，不理我呢，不理我呢。你不想理为什么不理我？你为什么不理我？还撇过头呢？还撇过头呢？我们离开动物园了，两只都睡着了。累。真的累。但是今天还蛮好玩的，比上次看到更多动物。我们还在等泡芙，今天人真的很多。